星期六早上，爸爸媽媽趁着雨後天空放晴，帶哥哥和我到香港公園去。我們到達公園後，發現遊樂場的設施還是濕淋淋的。哥哥想出一個主意，我們比賽找蝸牛。爸爸媽媽借手機給我和哥哥拍下找到的蝸牛。哥哥很快便在濕潤的泥土間找到它們，並拍下照片。照片中的蝸牛，有的背着淺棕色、圓圓的殼，也有的背着深棕色，像海螺一樣的殼。堅硬外殼下，藏着淺灰色的身軀，看起來軟軟濕濕的。我也不甘示弱，努力地看啊看，可是總找不到蝸牛的影子。爸爸輕拍我的肩，說：蝸牛喜歡在濕滑和跟它們身體顏色相近的地方活動。我恍然大悟，再仔細地看，終於找到了一隻小蝸牛躲在一堆枯葉旁。我不小心碰到它頭頂上一雙短小的觸角，它馬上機警地縮進殼裏。哥哥告訴我要小心一些，別打擾了動物的生活。接着，我們一起拍下蝸牛緩緩走路的有趣的樣子。最後，大家都忘記了比賽，專注地觀察這些可愛的小蝸牛呢。